军机在山区坠毁，飞行员成功跳伞。据越通社报道，28日，在德乐省和春乡与东和坊交界的山区发生了一起军机坠毁事故。初步信息显示，事故发生时，机上飞行员成功跳伞，但已经受伤，被送往绥和坊富安综合医院接受救治。东和坊领导表示，地方政府已掌握相关情况，正在核实具体信息。与此同时，和平春乡领导透露，飞机坠落地点不在该乡行政辖区内，但乡政府仍在密切关注相关事态发展，并积极与相关力量协调配合，提供支持。目前，相关力量和单位正在协同处理该事件。